当着公婆面，高圆圆臭脸对赵又廷：“你圆圆忙什么干嘛啊？”我刚差点要说生小孩。喂喂喂，张马克，卖卵供哦，不要以为我们不知道，你老婆高圆圆啊，为了生子压力好大哦，听了会不高兴哦。演艺圈脸臭到极致的女艺人，臭到连小孩都怕。什么臭臭上天，什么臭臭公婆钱，什么臭臭街上卖，什么臭臭我跟前。哎呦，本刊早就听说高圆圆为了得子，从去年底就专程来到台湾看妇产科，这次连来台湾和公婆吃饭都连臭臭，心事多多，好可怜哦。但是生孩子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啊，是不是？小婷婷，一周刊为你加加油。只要你住台北市，你也可以跟我一样好运哦。台北市政府祝你好运。